美以密会，20年最强兵力部署，一招瘫痪德黑兰，关键导弹基地系统全毁，内部失控，德黑兰政权将全面崩溃。伊朗失势，北京才是真正焦点。大家好，欢迎收看《新冷战情室》，我是雨桐，请大家先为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谢谢大家。中东局势已经不是紧张2个字能形容的了，美以正发动一场全方位系统性的军事压制。日前，美国中央司令部直接给出一组数字，超过11000个目标被打击，150多艘伊朗舰艇被摧毁或重创。这是什么概念？简单说，就是从点状打击变成了全体系的削弱。另外，日前美国中央司令部司令海军上将库珀周末低调抵达以色列，与以军总参谋长扎米尔进行闭门会谈。美以高层突然密会谈了什么？其实核心就2件事：地面突袭怎么打，多线防御怎么配合。这就很关键了，因为一旦讨论到地面，意味着局势已经开始往更危险的方向滑动。不过五角大楼的说法又很微妙，他们正在为持续数周的地面行动做准备，但不会全面入侵。听起来像是在踩刹车，但更像是在告诉外界，我们会打，但不会一下子打到底。与此同时，美国在中东的兵力集结已经到了一个非常罕见的规模。这一次，美军几乎把核心作战力量全部推上前线。B-1 战略轰炸机、F-35隐形战机、航母战斗群、核动力潜舰、2栖攻击舰，再加上海马斯火箭系统，从远程打击到近距火力，海陆空一体化全面展开。打击目标也极为明确，从指挥中心、防空系统到导弹阵地、军工设施乃至核相关节点，整整13类关键目标被系统性压制。说白了，这已经不是打击，而是在拆掉伊朗的整套作战能力。最新消息显示，一夜之间，美国空军派出战略轰炸机，对德黑兰的军工设施以及隐藏在暗处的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指挥中心发动了猛烈空袭。与此同时，迪利波里号2栖攻击舰进场，配合 F-35B 鱼鹰运输机和攻击直升机，再叠加航母战斗群和第82空降师，以及已经驻扎的超过5万名美军，这一整套组合已经是自伊拉克战争以来最强的一次中东部署。这种组合也意味着美军随时能从海上打到岸上，既能威慑也能迅速登陆，节奏非常快。要知道，美军的王牌机动部队第82空降师的特点就是一个字：快。哪里出事就可以第一时间空投过去。它补上的是整个作战体系里最关键的一环：快速反应能力。更关键的是，美国中央司令部这次说得很直白，这不是一次简单补兵，而是一次整体战力升级。什么意思？就是不只是多了人，而是整个作战系统在变强。从规模和结构来看，这种部署已经不像是防守姿态，更像是在为更大规模行动做铺垫。5万兵力只是底座，2栖作战力量加空降突击力量，再叠加海空火力，这是一种典型的高强度介入配置。那问题来了，为什么是现在？中东本来就火药味十足，而美国这一轮加码，无疑是在往天平上再压一块砝码。它不仅是在增强自身存在，更是在重新定义地区的力量平衡。谁能主导局势，谁说了算，这才是背后的核心问题。更值得注意的是，美国中央司令部释放的信号非常明确，现在还不是终点。换句话说，这5万人很可能只是第一批，接下来会不会继续增兵，会不会出现更直接的军事介入，目前没人给出答案。但有一点越来越清晰，中东的对峙正在进入一个新的阶段，而且强度可能比很多人想的都要高。
更关键的是，美军步兵的效果也开始显现。数据显示，伊朗90%以上的大型海军舰艇已经被摧毁，导弹和无人机的生产能力明显受挫。虽然仍有零星反击，但整体节奏已经被压制。有消息称，在当地时间29日晚间，美军与以色列展开了一次高度协同的空袭行动，目标并不是传统意义上的军事基地，而是更关键的一环——电力系统。简单说，就是直接对城市断电。德黑兰以及周边大片区域一度陷入黑暗。最值得注意的，这次行动里，美以联军使用搭载 BLU-114B 软杀伤弹药的 CBU-94B Blackout 集束炸弹，对德黑兰东部皮鲁兹地区的多座发电厂和变电站实施打击。这些软杀伤弹药释放的铝丝纤维附着在电线和变压器等电力设备上，引发短路，从而有效切断了德黑兰的电力供应，实现了对城市电网的瘫痪，让整座城市停摆。这次针对德黑兰东部多个发电厂和变电站的打击，更多像是一种能力展示，既是在告诉伊朗我可以随时让你断电，同时也是在测试伊朗电力系统的抗压能力和恢复速度。在电网遭到干扰的同时，美以联军对伊朗的军事体系也在持续削弱。有消息称，以色列方面打击了伊斯法罕的一处地下导弹储存设施，引发连锁爆炸。另外，以军公布的数据是，冲突开始以来，他们打击了超过3000个目标。就在周末，以军还再次对德黑兰发动打击，目标直指武器制造体系，包括数十个储存和生产设施。3月30日下午2点，中东再次响起惊雷，以色列战机果断出击，对德黑兰东部的索尔赫赫萨尔和帕尔钦地区发起精准空袭，直指伊朗的火箭与弹道导弹生产核心。这一击捅得准，捅得狠，也直捅中东乱局的心脏。帕尔钦究竟是什么地方？这里是伊朗最敏感、最核心的军事工业区，弹道导弹的研发、生产和储存中心。几十年来，这里不断向外输送武器，支撑多股代理武装，让中东地区长期笼罩在恐惧与不安之中。伊朗嘴上喊着和平，手里却不停造导弹，威胁地区稳定，威胁民航安全，更威胁无数平民的生存空间。以色列国防军还透露，位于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伊玛目海山大学地下的用于弹道导弹试验和研发的风洞也已被彻底摧毁。伊玛目海山大学和帕尔钦的关系弥补可惜，大学研发的导弹和火箭技术往往最终会在帕尔钦进行测试、生产或储存。另外，大学培养的工程师和技术人员会直接参与帕尔钦的研发工作，可以把伊玛目海山大学看作技术发动机，帕尔钦是实战工厂，两者互相配合，形成完整的导弹研发与生产链。现在以色列把这一整套系统全部歼灭。与此同时，伊朗媒体援引革命卫队消息称，阿里里萨坦格西里在此次行动中重伤身亡。早在上周四，以色列国防部长卡茨就公开宣布，以军已击毙包括坦格西里在内的多名伊朗高级海军军官。这一轮打击显示出以色列的作战思路已经非常清晰，他们不再是发现目标再打，而是先把目标活在地图里，精确掌握其行踪，再择机出手。从公开信息来看，以色列的情报体系正同时运作2条线，一条在空中监控，一条在地面渗透。技术层面，以色列长期通过摩萨德、8200部队等核心机构，对包括伊朗在内的目标网络进行深度渗透，不是简单监听，而是建模。从交通摄像头、通信网络到日常移动轨迹，一点点拼出一张完整的行动地图。一个人的出行习惯、停留地点，甚至规律，都可能被提前算出来。更关键的是，人工智慧开始加入这场战局。
以色列使用的哈布索拉 （Habsora） 系统，本质上就是一个目标筛选机器，它可以在海量数据中快速锁定异常行为、潜在目标，大幅压缩从发现到打击的时间差。而在地面，以色列通过在伊朗及周边地区长期布局，他们建立起一套线人网络。这些人提供的不是宏观判断，而是最关键的细节：谁去了哪里，走哪条路线，藏在哪里。这些看起来不起眼的信息，恰恰是精确打击最重要的一环。更微妙的是，即使目标人物刻意避免使用智能设备，他们的安保人员、随行人员依然会留下数字痕迹。而在今天这个时代，只要有人带着设备，就等于带着信号。通过最近美以的行动，我们会发现一个非常清晰的分工。美国更像是在打骨架，拆掉整体军事能力；以色列则更专注精准清除，盯着具体武器系统和生产链。两者叠加，形成了一种非常高效的组合打法。如果说外部压力在不断加码，那伊朗真正危险的信号可能反而来自内部。日前，伊朗多个城市传出消息，食品价格持续飙升，甚至出现按小时涨价的情况，一些主食价格比战前高出至少50%，不少 ATM 已经取不出钱，银行系统频繁中断，工资和福利发放也变得不稳定。与此同时，随着美以战火持续蔓延，德黑兰政权不仅在军事上承压，也在信息战场上实施严格封锁。通过切断网际网路、收缴卫星通讯设备，伊朗政府试图将民众困在信息真空中，使不确定性成为比导弹袭击更沉重的心理负担。最新消息还显示，伊朗政权内部的裂痕已经不再是传闻，而是开始公开化、具体化，甚至到了摊牌的边缘。总部位于伦敦的反对派媒体伊朗国际披露，伊朗总统马苏德·佩泽什基安与革命卫队核心人物艾哈迈德·瓦西迪之间爆发了严重分歧，而且分歧的焦点非常直接，这场冲突到底悬要不要继续打下去？据知情人士透露，佩泽什基安的态度已经相当明确，他对革命卫队不断升级局势、对外发动攻击感到强烈不满，甚至发出警告，如果战火继续，伊朗的经济可能在短短3周到1个月内全面崩溃。这句话的分量其实很重，因为这不只是经济判断，更像是一种政治预警。但问题在于，另一派完全不这么看。瓦西迪方面反而把矛头指向政府，认为正是当局在冲突爆发前没有推进结构性改革，才让国家走到今天这一步。换句话说，在他们眼里，现在不是该不该打的问题，而是已经没有退路。与此同时，以色列时报援引以色列高级官员的说法称，伊朗政权内部已经出现分裂，以色列正试图创造条件，推动这种裂痕进一步扩大。但对方也承认，最终走向还是取决于伊朗国内本身。换句话说，外部力量可以施压，但真正决定局势的还是内部是否会失控。另外，自伊朗战争爆发以来，海湾地区局势持续紧张，伊朗树敌越来越多。受冲击最严重的国家之一的阿联酋与伊朗关系彻底破裂。阿联酋总统穆罕默德·本·扎耶德·阿勒纳哈扬甚至罕见地公开称伊朗为敌人。周日3月29日，阿联酋总统顾问安瓦尔·加尔格什在社交媒体平台 X 上公开要求伊朗进行赔偿。他表示，任何旨在解决伊朗对海湾国家侵略的政治方案，都必须明确包含不侵略条款，以防止未来再次发动袭击，并要求伊朗就袭击平民和重要民用基础设施的行为承担责任。加尔格什称，伊朗在战争爆发前已误导邻国，其行为显示出明显的预谋，已经成为海湾阿拉伯国家安全的主要威胁。加尔格什发表声明之际，沙乌地阿拉伯、土耳其、埃及和巴基斯坦外长正在巴基斯坦首都伊斯兰堡举行会谈，重点讨论如何缓和海湾局势以及推动结束伊朗战争的途径。
伊朗战争已经进入第2个月，一个事实变得越来越清楚，不管这场战争最终如何收场，伊朗作为中东主要军事威胁的时代已经结束。当然，伊朗仍能制造麻烦，胡塞武装依旧活跃，霍尔木兹海峡的威胁也未完全消除。但事实是，伊朗已经从一个逼近核门槛、拥有庞大代理人网络的地区霸权，变成了一个被重创、挣扎求存的政权。极大削弱伊朗威胁的目标基本上已经实现。现在是时候把目光转向真正的根源——北京。曾在拜登政府时期担任美国驻华大使的资深外交官伯恩斯 （Nicholas Burns） 比很多左媒和左派政客更清醒。他近距离接触过中共高层，也持续观察和研究中国的政局和外交政策。伯恩斯认为，中国在伊朗战争和委内瑞拉局势中的消极表现，正让其全球主要参与者的公信力面临崩塌。他指出，中国未能为盟友伊朗提供有效外交支持，在美国1月初干预委内瑞拉局势时，也表现出令人意外的集体沉默。这种退缩不仅让中方在国际舞台上失分，也严重损害了其政治信誉。伯恩斯分析称，近几个月爆发的伊朗战争已经成为美中关系的决定性变数，迫使川普推迟了原定与习近平在北京举行的春季峰会，全力集中应对中东战局。他还把当下局势与2年前的情况做了对比。2024年，北京曾主导沙特与伊朗的世纪大和解，三方代表握手合影。这一幕被视为中国取代美国在中东影响力的里程碑。伯恩斯回忆道，当时中方不断向我传递信息，甚至带着炫耀的口吻说，看，我们现在是中东大国了。然而现实非常讽刺，在过去几周，美国、以色列及海湾酋长国在伊朗问题上的行动如同一场大戏，而中国这个关键利益方却几乎消失不见。伯恩斯直指中方的软肋利益巨大，却无力保护。中国每天以折扣价进口约130万桶伊朗原油，并在波斯湾拥有庞大的经济布局。南美的委内瑞拉同样是中国廉价能源的重要来源。伯恩斯尖锐指出，我从未指望中方会军事干预，但外交上的全面哑火，加上在委内瑞拉问题上的沉默，让德黑兰和加拉加斯看清一个事实：中国是一个易变且不可靠的朋友。更值得关注的是，几十年来，中共一直是伊朗的续命者，通过石油贸易、技术输出和外交掩护，帮助伊朗在国际制裁下生存，最终让美以不得不用军事手段介入。更严重的是，北京不仅养大伊朗，也在全球进行现代史上规模最大的军事扩张，其轨迹令人不寒而栗，历史几乎在放大重演。根据美国国防部2025年12月报告，中共的核武库从2012年的约200枚弹头，增加到2024年的600多枚，预计2035年将达到1500枚。东风41洲际导弹可携带多枚分导式多弹头，射程覆盖全球。海军舰艇超过370艘，舰艇数量以全球第一，造船产能是美国的232倍。空军方面，歼20隐形战斗机年产量超过100架，新建生产设施规模甚至超过美国整个 F-35基地。太空领域，中共卫星编队超过1000颗，并计划部署1.3万颗卫星组成巨型星座。如果把时间线拉回历史，1933年希特勒上台时，德国军队只有10万人，但6年后就膨胀到150万正规军。中共的扩张速度比纳粹德国还要快，核武库、航母、歼20、人工岛礁，一切都在短短10几年间飞速建设。不同的是，纳粹德国人口仅8000万，而中共号称14亿，力量体量远大于当年的德国。然而，中共的威胁背后也隐藏着巨大的脆弱。第一，解放军从未经过实战检验，长期和平病让其战斗力存疑。第二，腐败严重，部分导弹系统存在质量问题，核力量可靠性遭质疑。第三，能源依赖度高，80%的进口石油依赖马六甲海峡，稍有封锁就会受重创。第四，粮食依赖进口，
自给率下降到 65%， 关键蛋白质大豆超过 80%， 依赖进口。第五，半导体严重依赖进口，自给率仅约 16%， 先进晶圆几乎全部依赖台积电。第六，人口快速下降，军事适龄人口到2050年将缩水至不到一半。这些弱点拼起来，呈现出一个截然不同的画面：一支从未打过仗的军队，核导弹可靠性存疑，由清洗高层后的领导指挥，依赖易被切断的能源和粮食供应链，面临晶圆断供和人口萎缩。这不是说中共不危险，恰恰相反，一个核弹头可能达到1500枚，军事扩张极快，但内部脆弱的集权政权比稳定对手更难预测，更危险。但这些弱点也告诉我们，对付中共不需要全面战争，而是精准施压，在晶圆、能源、粮食、金融、外交、联盟体系上持续施压，同时在意识形态上揭露它的真实面目。中共最怕的不是导弹、航母或卫星，而是中国人民认清它的本质。他害怕信息自由流动，害怕民众看到真相，因为一旦思想控制被打破，这个政权就会动摇。正如苏联和东欧共产政权的历史表明的那样，集权靠谎言维系，而真相足以摧毁它。好的，感谢您一口气看到最后了，这是对我们最大的鼓励和支持。要看最全面、最及时准确的战场热点报道更新，就请每日锁定新冷战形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也请您点赞、留言、订阅，把视频分享出去，让更多的人看到这个节目。想要赞助我们的朋友，可以打开超级感谢打赏赞助，帮助我们能持续做出更多好节目。谢谢大家。